BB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张文水文德》。今日要讲的是越南民间故事第4集《史迪互严兴剑湖的传说》。主要的曲调是我家己所创作的《大江黄昏》。大明帝国起战事，利用累累，美山区两王宝剑有家父，传令使者是身躯。雷腾掠鱼的宝剑，要做累累多危险，利用反恐伫那添，改名战败咧走闪。国王累累，心跳带，令尊有恶心古来，用剑两王的性解，宝剑传说的同人知。听到各位欢迎起赞老的订阅。